是个有锅。
这两天开一天没人开的。就这些吗？3.5块。哎，哎，帮你整啊。来。哎。1块，我先找你刷个。什么？2个一条，一个粗是吧？这个4块，指定差一个是吧？你说什么呀？你说。几个一条？一个鱼条，一个炸糕，一碗粥是吧？一个鱼条，一个炸糕，3块加一碗粥5块呢。就我开了。拿2个。他那日料提起来了，他吃1个1个1个拿到手，还有3个1个打包是吧？1个1个拿到手。3个1个打包是吧？这钱给谁啊？爸，你的钱收下来。2个油饼。这是现在1个7块。交钱还没出。让你7块。油饼越炸越香。油饼。这2个油饼，这2个油饼，全有啥的？这2个啥的时间能油饼啥？这2个小的。看见一会儿拿了一会儿，也不辣，不要辣的啊。不要辣的好，这些钱。一会儿过来，也不要辣的。你会切海呀？
没加那个汁的，不要加，这个直接吃就是。就直接吃啊？对。对。可以出锅了啊。你好 ，Hello。
有个大份儿。比较鲜肉的嘛，那有大份儿鲜肉的，拿一个小份儿不要，还小份。这儿外面31号。
6号6号。好起来看一下，看有没得啥子菜。虽然美国中央电视台给打广告，你吃了啥子少点味儿，但是美国这还是还是上点儿给他。哦，但是美国打。好的。我不快乐吗？我不高兴吗？我没笑吗？外面2个油肠，1个豆奶，然后1个火锅粉儿。来1个火锅粉儿来。来拍一下。可以开一下，还不能先开。不能开。那你看。好，往里放再洗碗哈。快水龙头。快水龙头。好了。再4个。放进来这个锅关掉了。我吃这个。好嚼一点的。那这把结婚俺都请你你好。你好。好，谢谢。现在你过来。你那个豆干的好吃，我们豆干自己做的。豆干多少钱啊5块1个。也5块。对。这个是15块啊？10块，人家都卖15的。我4个15块，给你是烤的嘛？啊？我那是烤的。对。还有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小一个。鸭头。都是卤出来的。对，羊肉烧出来包你好吃。看一看这个味道怎么样？好吃一点呗，这个味道跟这个一样吗？对，包你好吃。来鸭蒸卤蛋啊！这个卤味呀，咸香味，味道很可以的。来呀，吃吗？来鸭蒸卤蛋啊！
来。水蘭啊，水蘭我唔要㗎。水蘭你叫佢，都俾你啦。唔要㗎。我唔該你啊你啊。哦，魚蛋粉腸米，一個39，嗰個係33啊，好，即係72。唔係小喇叭得啦。好啦，有機會啦，冇電話到啦，大家。我打電話俾佢先。喂，牛腩未有住啊？未有牛腩，牛腩未得。This is your rice noodle. Please bowl. 唔好意思，實話，唔好意思。阿姐，你嗰個外賣充啊？